徐纯纯，你确定这是云栖飞鸟茶吗？正是啊。哼，奶茶！皇后，你好歹毒心肠！你明知道我母后当年就是误食了敌军给父皇下毒的奶茶，才中毒身亡的。 曾经明令禁止过，不要让这个东西出现在朕面前。你好大的胆子！你身为皇后，竟然故意刺痛朕，冒犯先皇后。皇上，这其中一定有误会。皇上，这一切皇后娘娘毫不知情，这都是明准备的查出了纰漏。父皇，皇后，这些年来一直对我母后怀恨在心。 心生妒恨，而许纯纯也因为刺痛一事，对我心怀怨念，恐怕二人早就联手筹谋报复了。皇上，冤枉啊！来人呐，先把许纯纯拿下！皇上，冤枉啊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！ 周军，周军，周军，你别想跑，追！